好，大家好，欢迎观看本期视频，我是华宇万维的冯帆。今天呢，给大家带来一期这个 LED 灯条的一个讲解。因为咱们日常的维修液晶电视的过程中呢，液晶这个背光损坏导致的灯条不亮，而引起的整个电视都无法正常使用。所以说，我们今天呢，就给大家讲解一下灯条它的一些结构，还有它损坏怎么去判断。然后这是我找到的这个两种最常用的两种灯条，一种呢是带灯罩的，一种是不带灯罩的普通的这种灯条。因为咱们这个灯条呢，它又名也叫那个 LED 灯带。它们的这个区别呢，就是灯带呢它是柔软的，而咱们这个灯条呢，它是用这个 PFC 做的硬线路板。当然，它们的电压规格呢也不一样，咱通用的呢一般有直流12伏的，也有采用24伏的，还有呢就是特殊定制的那些比较特殊，用6伏的、9伏的都有。然后咱们市面上通常用的呢都是12伏的。我们的这个液晶电视的 LED 灯呢，它如果想要让背光正常的工作，横流板是必须得要有的，因为它需要一个供电。正常的供电呢，它是取这个横流板上面的芯片产生的24伏电压进行供电。其次呢，就需要有背光，它需要有开启，然后还需要有正常的这个灯条，它是一个负载。然后我们这个它正常工作呢，还需要有背光的一个升压。然后它一般如果是灯条损坏的话，你用这个咱们测量它的升压呢，它是会有一个上升的一个电压，然后会马上掉落。这种现象呢，一般都是灯条损坏了。咱们测量这个灯条的好坏呢，可以用到我们的这个多功能 LED 电视背光测试仪。它上面可以测试这个每个灯珠的用的电压。然后咱们怎么测试呢？它上面有标明正负极，然后咱们找到灯条的正负极去测试就可以了。然后咱们可以看到，先测量一下这种带灯罩的，因为带灯罩上这么点看的不明显，我拆掉了一颗。咱们可以看到上面显示2.5伏，说明这一个灯珠它用的电压是2.5伏。然后咱们也可以再测量一下这种不带灯罩的，它用的是5伏的，大家可以从那个上面可以看到它的测试电压都有反馈。如果咱们这个维修过程中没有这个灯条测试仪呢，咱们也可以用到我们的万用表，把万用表调到2极管档，然后咱们像刚才一样去进行测试。大家可以看到灯条已经亮起来了。如果它有短路或者是烧毁呢，你这么去测试的话，它是没有反应的，而且会短路，相当于它烧穿之后呢，你相当于一量，它就会2极管档会发出这个响声，说明呢它已经短路了。这是判断这个灯条好坏的方法。然后因为上期呢我拍摄过一期这个更换的视频，这期的不给大家讲解灯条的更换了。如果大家喜欢此类维修视频的话，可以关注我们华宇万维微信公众号。感谢收看。想要获取更多维修技术视频，欢迎关注我们的微信公众号华宇万维，我们会定期更新维修视频以及国家工业和信息化部人才交流中心应届维修高级工程师的考试安排哦。